大家好，我是大师美学张欣仁医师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主题是2025年最新的研究，关于打呼与失智风险提升29%。那这个研究的话，会提示我们边的朋友、长辈们，如果渐渐有忘东忘西，或是情绪不稳定，然后白天起来会很想要睡觉，方向感渐渐的迷失，它渐渐失智的一个前兆。那因为失智症患者是越来越年轻化，那我们打呼的朋友其实越来越多，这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，非常有可能造成我们睡眠当中反复的缺氧，然后睡眠片段化，也就是我们睡眠会很容易中断，包括说内嗅皮质和海马回里面的神经元萎缩，然后还有一些血管供应不足、缺氧等等，这些会造成白天的注意力不集中，然后开车晃神，或者是说学习能力下降，终究还是会造成脑部的伤害。那这原因大概是两类，一类是就是血管型的阻塞，包括是小中风或中风，然后另外一类呢就是早发型的阿兹海默症，这两类都会造成失智的前兆哦。打呼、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不只是吵而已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的大脑正处于长期的缺氧、被伤害，并且细胞损伤。那这些事情呢，会造成反复的一个神经元的伤害，大脑无法正常的修复。那长期发炎之下呢，会导致自律神经失调，身体慢性发炎不会好，身体极度的疲累。那我们要怎么预防这样的情况发生呢？等我们做全面的一个打呼的评估，包括说认知功能评估，还有自律神经的评估。那呼吸道评估就是我们的专业，鼻腔通道，然后鼻窦，甚至鼻咽部，还有内视镜，以及咽喉里面所有的检查，我们都可以安排。脑部退化不是一夕之间发生的，但是呢，我们可以做很多事情来预防它。要记得，打呼可以治疗，失智可以预防，但你只差这一次的检查。